小兔子决定邀请所有的森林朋友，举办一场盛大的宴会。他准备了满满一桌的美味佳肴，每一道都凝聚了他的心血。松鼠、刺梭还有小鹿都准时到达了，大家围坐在桌边，森林里充满了欢声笑语。小兔子为大家盛汤，热腾腾的香气让每个人都感到温暖。朋友们大口吃着彩虹沙拉，赞叹着蔬菜的鲜甜。月亮蛋糕是最后的惊喜，大家都舍不得吃掉它。在星光下，大家分享着故事，分享着这份难得的有序。小兔子看着朋友们开心的样子，森林比吃了蜜还甜。这场森林宴会成为了大家心中最美好的回忆。